资深演员梁红4月12日晚传出逝世的消息，她的女儿透过社交平台宣布爸爸4月11日在医院与世长辞，并表示爸爸离开的时候所有家人都在身边走得安详，后事正筹备当中，丧礼日期待定。梁红原名梁富红，18岁入行，做了1年剧务之后转职演员。第一部拍摄的电影是《玉山藏妲己》，而他入行以来参演过的电影和电视剧超过100部，当中包括《大时代》《昂夫成龙》《包青天再起风云》《飞沙风中转》《打擂台》。而在2019年，他亦参与拍摄电影《杀出个黄昏》，饰演冯宝宝的包租公。梁红饰演的多数是小角色，更有御用叔父这个称号，胡须造型是他的独特标志。而在2020年，他为香港演艺人协会拍摄个人介绍短片，就令观众更认识这位既熟悉又陌生的老面孔。喜乐哀乐是最重要的，即是做戏一样。本人叫做正名就梁富红，我入去电影界咧就改咗梁红。初初入电影界，我第一部咧就系《玉山藏妲己》，响大观片场拍嘅。阿秦小妮啊，成嗰啲嗰阵时18岁，我入行，咁就几廿年啦。咁样就而家就拍电视剧啦。入行多粵語片都拍過成幾百部啦，其實嗰陣時尾咧又做咗1年到啦，又升咗我做劇務。我演戲咧入行啦，我最中意做反派嘅。我咧我而家演戲咧真係好，即係講拍戲咧冇 NG 嘅，即係所有無線啲舊導演好中意揾我。我而家咧就年紀係大啦。有一撈又咁歡喜，冇一撈咁歡喜。唔理有幾多戲份，梁紅都做足準備，落力演出，絕笑 NG。相信佢嘅專業精神會長留喺每個同佢合作過嘅人心中。